头去打仗还好一点呢，他这个意思，所以我后来我在想，这个他的经历是那样的丰富哈，真的是也是一个人如果没有经历，如果他没有丰富的那样的背景的话，真的他创作不来诗歌。现在我在读那个上山下乡的那些诗歌，最近在听他们红歌的时候，那种感觉那是没有经历的人不能体会。所以再去看那个蹉跎岁月那个叶欣的那一篇长篇小说的时候非常有同感。那么如果你有大卫的这种经历这种圣灵提进的，甚至你能够摸到他在这种处境里面的，所以你对他的诗歌你就会很深刻的了解大卫后来他是成为一个敬拜的人，真的是我们看到大卫的诗歌占了在整个诗篇里面很多的，所以大卫的诗篇一共占的是73篇，可以说整个诗篇是大卫代表性大卫的诗所以从这张图表里面我们就可以看到所以大卫的诗篇它是一个历史的记载大卫他的诗篇分了5卷他可以从大卫诗集到王国诗王国到王国的被掳之恶和被掳期间这样的几个阶段里面所创作的诗歌，后来还有一些的编修的他们说以斯拉所以他跟五经有一个他写的5卷这个经篇和这个摩西五经有回应跟创世纪是因神蒙福。我这个里面怎么跳掉的？好像这个后面的字不见了好了，不要紧它有神学性它的神学里面就是告诉我们，第1到第2卷是信仰的根源，第3卷是他们因为违背上帝的约，所以离开了根源的世界。到第4、第5卷的时候，是他们能够重新立约跟上帝和好，确定然后再赞美上帝，这是神学的一个表现关于神学教义里面神的观念以及这个基督的观念，还有这个整个的这个在诗篇里面，我们看到这里面说到一个信仰是一个增长灵命有跌宕坚持拥抱上帝。那么这里面这样真实反映，我刚才说一个人如果没有增长，如果没有经历的话，他所表现的他的心境的反应，他是没有给人家没什么感觉的。那真是大卫他所表现出来的，通过他的这个当王，当一个这个牧人，以及在这样的一个被掳和被掳之后，在整个的生活的跌宕里面，也就是他的灵命的跌宕，生活的起伏也是人生的一个经历。一个信仰，如果说一个人的信仰，如果他没有任何的经历，他是没有办法去安慰人，他也没办法去说服人，也就没有办法体恤人的心境。所以一个有经历的人，一个经过生命跌宕的人，他是人生一个生命很丰富的人。所以我们也记得耶稣来的时候，他说我来了怎么样，我要使人的生命，而且要得了更丰盛。意思说我来了是让你们经历在我基督里面更丰盛的生命。那你就不要搞错了，得了更丰盛的生命是经历他的同在，经历一些的苦难，效法基督，这才是为得的更丰盛。你不要以为得今天得房子，明天得车子，后天得帽子，你觉得这些是丰富这是人看的丰富，而在上帝的眼中是他内在的丰富才是真正的一个丰富。所以信仰是一个增长灵命有跌宕，坚持拥抱上帝。正如这个大卫的生命，从他的当王到亡国，以至被掳，直到他再重新立约，这样的一个过程里面。好，诗篇的价值我就不说了两个方面使用我也不说了上次我跟大家说的专用名词和这些的我们在诗篇里面。但是有一个词我是要大家要注意的，你们可能不注意，很多专有名词有一个词我要给大家知道明白一下，这里面有一个词是你们有注意到有一个词叫做希拉的，大家看到吗？叫浩浩里面有一个叫希拉，知道什么意思吗？这个是就是在它的许多的诗篇里面有一个专用名词。那么其中有一个叫希拉的，如果你们看诗篇里面浩浩后面希拉，那它是专用名词，我应该这个
见了啊，它是指的是一个音乐里面的一个休止符号。那么也就是这个诗篇，它在讲的过程当中，它停顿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停顿。你读诗篇的时候，你读到这里停顿一下，想一想，或者唱歌的时候，你唱到这里，你停一下啊，这个是一些专用名词。好，这个分类啊，我不说了啊。好，那像这个地方，我要跟大家说，诗篇的整个的信息的一个表述，它有这几个方面。第一，诗篇的信息是积极乐观的。你发现啊，一个作者是整体上在大卫的诗篇里面，他就是在苦难的里面，他都是敬拜、赞美，他都是与神交流，所以他的价值也就告诉我们，无论你在什么境况下，你都知道出于神，所以你要敬拜赞美。那么你看大卫他的诗篇，可以说诗篇的信息是积极与乐观的。伟大的作品不仅给人美感，也给人一种安慰与提高人生的一种能力。诗篇能给人积极的鼓励，擦干人的眼泪，提高人的自尊与信念，给人奋勇向前的力量。这是诗篇信息给人的人生观。我后来我在整理的过程当中，后来我就突然想到，这个屈原，我们也是中国的诗人，大家都知道，屈原的诗歌里面，你没看到他是正面积极的吗？很多都是悲叹的、悲伤的，甚至他的结局里面是投名罗江死的。那么，如果也是说大卫是一个诗人的话，我们说的我们的屈原，他也是诗人，是中国的一个很了不起的一个诗人，离骚酒问那么他的这些的诗，你发现我后来再去读了大卫的诗，再去读我们说的屈原的诗的时候，你就发现屈原，我们中国的诗人里面，包括李白我们的所谓的那些唐诗里面，很多都是比较悲哀的，甚至是感叹的、悲伤的，甚至是有一种离别的伤感之情的所以我觉得一个诗篇里面，我们觉得我们今天读的诗篇不同于我们现代诗人，甚至我们说我们古代诗人，它的根本区别，它就在说它的价值，也就是它的信息所表现是一个积极的，是一个乐观的这个读这样的作品，你就多读一点，是一个正能量是感恩的，你知道要为什么呢？下面的一个地方你看诗篇的中心是赞美与感恩的，诗篇是人心灵向神真善美的感应，诗内之中心充满了感谢、赞美的心情。虽然作者的环境非常的恶劣，也是在开始的他在寻求上帝能够得着解脱，但是诗篇整个的启发之作用，就是从化悲为快乐，从悲叹的里面，那个东涛，你可以把这个下面的抬上去一点吗？怎么会后面看不见了？抬上去，刚才的那一张把它抬上去一点。有一句话他看不到，下面的，这个留言这个地方好，他这个地方他是指导人的，就是说他整个的诗篇我们说积极的正面的，那么他另外一个方面，它是一个让我们能够从感恩的里面，你发现在一个恶劣的环境里面，让我们感恩这个是不容易的。最近我们是这个李博士李岳红来说这个我们中国的一些古诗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很多的是感恩的很多的不感恩的，很多的是让人家感伤的特别是在中秋节的时候，我们知道李白的这样的一首这么的敬业诗歌最近他也讲的这个大家还记得这个就是那首诗叫做什么诗叫那个蛮清唱那个就是古藤老树风扬小桥流水人家不是小桥流水人家，古道西风瘦马那么怎么样？夕阳西下，断肠人在
天涯。这里面全是愁苦，全是劳苦，全是愁烦啊。那里还有感恩嘛？在这里面没有感恩了。所以我们看到，我们在去读诗篇的时候，你觉得如果在恶劣环境里面仍然有感恩的话，那真是上帝要我们受到我们生命的品格，是对我们生命的一个性格的一个塑造和引领。那很多的是大卫，我在下个礼拜我要说这个，我要分享的是，因为刚好是感恩节嘛大家知道11月的第4个礼拜应该是感恩节所以感恩节的时候，那么大卫在诗篇65篇的时候，大家注意去看看那里面他说以上帝以恩典为我们年岁的冠冕你的路径都必先自由。从这里面我们来看的话，他都看到，不是看到上帝在困难当中的一面，而是看到在岁月里面全是给我们的冠冕。那我在想，就是那个苦难的环境，就是整个环境都是我们的冠冕那如果这样的理解的话真是感恩的诗篇好，诗篇的导向是光明与盼望。它有一个导向，如果说对一个现实的话，它是积极的感恩的，那么它对未来的话，它却是有一个光明与盼望的。诗篇的作者用属灵的眼光看透万事，将世人在黑暗的绝望中看到光明与盼望。在山穷水尽疑无路时，他指出柳暗花明又一村。即使在叹息中，他教导人在夜间还要歌唱，在绝境中指向天上光明之境。透过作者本人之经历，启迪人生信靠他掌管万事的真神这个导向有盼望，也有一个预言性，就是他能够从属灵的这个眼光来看。那么我觉得这样的诗就不简单了。如果我们的诗都是一种的写实的，或者一种的就是现实的，或者是产生一种功利的，或者产生一种你自我的，或者是你把它定位在你单纯的情感的、爱情的、情感的或者是功利的，那么这样的诗篇，我觉得它就很局限，甚至它没有那种的让我们带上一种盼望性。那么你读过这样的诗，那忘了也就忘了，记得也没什么意思。说老实话，你记了那么多以后，对你也没什么好处。那么这样的诗，我说诗篇的诗，我们先如果说你一篇能把10篇、23篇，像这样的诗篇，因为带有导向性的，你看，先是经过死荫的幽谷，对不对？然后到最后他会导向什么？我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直到永远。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随着我。那么你看，从一个原来在死荫幽谷里面，原来灵魂苏醒的那种状态里面，引导他一直到永生的话，那么他这里面就有一个导向性柳暗花明又一村。那我觉得，如果说很好的，我们一生当中把诗篇把它背诵多几篇，对我们一生有益。我记得我上次有一次讲过诗篇的第8篇来，我把第8篇给我们再看看我这个时候应用一下子我们看看第8篇第8篇的一个诗篇我们看一看上帝他把我们的信仰也从属灵的里面把我们与上帝的关系把它这个拉近，而且我们尽管我们渺小，尽管我们人算不得什么，可是上帝却在他的眼中把我们看为他眼中的同人。诗篇第8篇，我们大卫的交给那个诗班长来唱的这个诗歌。他这里说耶和华我们的主我们一起念一下好不好？早晨的时候我们刚好一起读一下耶和华我们的主你的名在全地何其美！你将你的荣耀彰显于天，你因敌人的缘故，从婴孩和吃来的口中建立了能力，使仇敌和报仇的闭口无言。我观看你指头所造的天，并你所陈设的月亮星宿，便说人算什么？你竟顾念他；世人算什么？
帝是一个创造者，他的名要我们尊他为圣，他把我们带到一个主导位，也带到跟上帝的那种的他的神性，以及他对我们一个人算不得什么，他的爱，以及这一位上帝赐给我们供养我们，使我们所一切的所吃的所用的使我们跟管理一切。那么从这里面可以给我们有一个光明的一个盼望的导向。上帝他是真实的，他眷顾我们我们人算什么，他去看顾我们；世人算什么，他去眷顾他。那可见从这里给我们有一个光明与盼望的导向。他是掌管万事的真神最后一项，诗篇的依归是见证与祈愿这里面很多的诗篇里面都给我们说，我们通过圣灵跟上帝祈祷。他整个诗篇里面都给我们看到，我们要祷告，我们需要来祈祷，带领我们。我们有没有说，我们今天读古诗我们有没有读那些现代人诗歌里面，他把我们导向来见证上帝，甚至有祈愿性的？没有很少，不能说没有有些诗里面有但是他没有上帝的话，他根本就不会想到祈祷的这件事情。可是在诗篇的里面，许多的诗歌充实了这样的一种的见证和祈愿性那么整个的诗篇里面，我们如果有的背诵出来的一些的诗歌的话，它就是一个祷告词。那么你用这样的诗歌来祷告，那大卫在很多的时候他写诗也是在跟上帝的祷告。那么这样的祷告就带给我们能够跟神能够交通。我们说诗篇最终的目的是作者的见证诗篇的全集这是一本见证如云集诗人见证激发了读者有所感悟，因而丢弃万物，看作粪土，为的是要得到见证神的荣耀，使人要努力面前的，这是诗篇最高的一个价值。它不是见证人心可念神的过程，而是见证那些找到神的心灵所获得的安息与满足。所以有时候我们不是说这个，有时候说刚刚参加祷告的人他不会祷告我告诉你们，你如果说把诗篇读熟了，有很多诗篇你记得了，你祷告的时候你就背诗篇，你就是祷告了你这样的祷告，我告诉你，真是你得到了祷告的诀窍了。因为你后来我之前我在为什么因着有一句话我一直思考了好久，我说他们说大卫是合神心意的。大卫是什么地方合神心意他做的事情我后来我想了一下大卫其实是违背十诫的，这个很严重的。他这个杀人又是杀人犯，对不对？他又是奸淫犯，对不对？又是违背夺人之好，夺人家妻，对不对？杀人是一方面，奸淫是一方面，夺人妻，他在十诫里面他都违背了好几条了。那是后来他又变成一个合神心意的人。刚开始的时候，如果从逻辑里面想，你想不通的。的确是这样，因为大卫他真的敏感，他知道他犯罪，然后在上帝面前的忏悔，在上帝面前的流泪，在上帝面前的祈求，以及和上帝在面前的那种的真实的是见证，以及他在这样的对话当中承认自己的罪这些就是他符合神性，也就是上帝因为看他这样的人，才支持他的国位他的王位延续下去他的一生当中，虽然跌宕起伏，信仰增长过程当中，但是成为神合神心意的人。所以耶和华我们觉得耶稣基督也成为大卫的后裔，对吧？所以他的王位，他的整个的家谱一直传续下去，我想不是没有道理。因此我们从这里面看到，他是跟上帝祷告，跟上帝见证的一个人那这里面我要跟大家说一个问题我觉得就是我们今天在读旧约，读诗歌读诗篇，去读这个箴言，读传道书，读雅歌，读这个约伯记，在整个的诗篇或者这个诗篇的这个智慧书里面，都看到预表着跟基督的关系，也就是智慧书里面都预表基督，都跟基督有关系。
如果我们这样读的时候都指向基督的话，我们的理解、我们的解经我们大概就不会有问题。这里面说，整本旧约里面有一个清楚的信息，就是那位要来的弥赛亚君王，正如耶稣说，摩西的律法、先知书和诗篇上所记关于我的一切都是必应验的整本新约就是见证旧约的预言，预表成就在主耶稣的身上。按照这个亮光来看，诗篇及时的这个颂赞那位荣耀的君王，第2篇、24篇、93篇、99篇也是君王所唱的诗歌。换句话说，诗人颂赞弥赛亚，也是那位甘愿为人受苦、代罪人以致爱死的王所吟唱哀曲的赞歌。所以从这里面都指向了耶稣基督。我们知道这里面有很多的诗篇里面也预表着耶稣基督指向了这一位弥赛亚。所以我们也可以说，在这个整个的颂赞、整个的在歌唱、赞美、感恩的诗篇里面，都是歌颂弥赛亚。那么我们知道耶稣是弥赛亚那么这样的话呢诗篇与基督它有这样的一种的关系。好，那么关于弥赛亚，我们所以说是指向耶稣基督的弥赛亚就是耶稣基督。所以整本诗篇乃是一首诗，是弥赛亚的祈祷诗，是一位完美君主的一个颂歌。好，说到这里的时候，那么我们要谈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你怎么理解，你怎么读诗歌的，读诗篇的，也就是你怎么解经、解诗歌的诗篇的，你怎么解？我们现在的是解诗篇的时候，因为既然我们刚才之前已经说诗篇它是一个诗歌体，诗歌体它的文体不一样，所以我们在解这个诗歌体的时候，它的方法应该也不一样。那你不能按照保罗书信的那种的直白的语言里面去理解诗歌体，诗篇里面的语言，因为它是有意境的。那么好，这个问题我们接下来谈回过一下这个也叫做一个读经法吧，诗歌修辞的一个解经的一个原则，你要掌握，也叫读经法，也就诗歌的读经法，你这个是一个法则。所以你在读这个时候的你要明白这个道理。比如说诗歌注重意境和感情，所以常常会用夸张的笔法来形容，或者比喻，甚至用人格化的方法来描写任何事。比如说，我因哀恨而困乏，我每夜流泪，我把长榻飘起，把褥子湿透。这个是不是夸张了？那你要理解的时候，你要按字面去理解嘛，你肯定不能按字面理解。所以它是一种修辞性的一种的这种的表达的这种的人格化的方法描写任何事的时候，它用夸张的笔法来形容的，是注重的一个意境和感情的。你要从意境里面去理解，背景里面它的处境的理解。那么如果我们读到这句话的时候，你会理解哇，他每个晚上流泪这个大卫是好哭的一个人，眼泪的泪腺比较丰富。你马上这样理解的话，你肯定是字面理解的嘛，对不对？每天的流泪流到把这个长榻给飘起来，那家里面每天都飘起来，家里面永远不得干燥的。那么这种理解肯定不是我们按字面理解的。因此我们要有一个方法就是我们说对这个诗歌的理解的我们说是对这本书大家如果它是对这个诗经这个诗篇的这个里面理解的一些的这个方法里面的一个解说。了解诗歌当中这些特殊的这个修辞的，要注意的是，在解释诗歌的时候，不可在字面上去分析含义，也不宜把思想扯得离题太远，而是要找出这些文字背后所要表达的意境。主要的是表达它的意境和它的心境意境里面代表着他的心愿，就是明白当时作者写诗的背景里面所要表达的那个意
愿，而不是字面夸张式的字面的东西。所以这和我们读新约，我们读这个我们说这个教义书，或者是这个教会书信啊，我们说教义书信啊，这种的解经不一样。它又不是一个什么歌体叙事的历史书，那么在这个里面，它又有历史的背景在里面，但是它又不是历史，它是叙事，可是它又不是叙事体。从这个里面，所以它给了我们一个更重要的说，我上次跟大家说这是一个哪一个作者张建国他写了一本关于诗歌智慧书里面，他提的这个观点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个观点我觉得是有道理如果说诗篇它与刚才我们前面的诗篇与基督和弥赛亚实体有关，那么它就是说有4个柱子，怎么样呢？一个是好，都在上面，大家看4个柱子是唯独圣经。你理解诗篇的时候，是根据真理的圣经的真理的教导，是唯独基督，因为指向基督，唯独恩典，唯独信心。信心在神的上面，恩典在神的手中，是基督他临在他一个作者身上的这样的一个属灵的一个表现。那么通过他在这个圣经的这样的语言里面，他符合圣经的这么一个真理的教导。那么他的话语一个中心，这就是说神话语作为一个启示的一个中心。它文字的本身，它不是表现就是神之间的话语，可是它是神启示为中心的话语，这我们能明白吗？那你比如说我要写小说比如我要写小说，你知道作者在写小说的时候，他有一个利益，他有一条线，早就已经把它设定好了。比如说雅各，他要写一个爱情诗歌的时候，他要通过2个人物或者一个场景，一个包袱，一个高潮。那么在一个高潮，2个人的对话，这些人的对话和这个高潮最后戏剧的反应，这个结局的反应里面，是作者他已经设定好的那些意境和那个意思，他所要表达出来的，对吧？因此我们读诗篇的时候，你不要把文字的本身，它对话以及这个作者本身的话语，你理解成神的话语，能明白吗？所以你要在这方面有一点的悟性就是你去读，如果说雅各歌剧的话，他在整个里面所罗门王跟苏拉密女的对话，那你不能把他们2个人的对话就直接当成神的话语。那比如说撒旦他要说话，撒旦他也是神的话语，那你肯定不能这样理解。你通过撒旦跟神的对话以及人物的产生，指向耶稣基督他要表明的那个公义、正直、救赎，以及对这个我们说对亚伯身上的人格的塑造，以及对上帝的信靠，这是他整个的对话和整个戏剧过程里面他所要表现的事情。所以他说有4个柱子一个中心我觉得这样的一个说法是有道理的所以我们在读的时候也按照这个方法，如果去读经的话，那你大概不会去偏离。那么接下来有一个更重要的一个诗篇22篇，我先把它跳过去，我先不跟大家说先把它跳过去。刚才如果举例的话呢，我就要把诗篇22篇关于基督与诗篇整个的贯穿的弥赛亚的事。那我这个地方呢，我特别的我要跟大家说的是一个关于咒诅事，关于咒诅。我们前面不是说了吗？刚才说诗篇里面都是正面的，对吗？诗篇都是感恩的、光明的、有盼望的那你刚才没有人马上提到这个问题那很快的这个问题就出来了。那么这里面就有咒诅的诗歌，咒诅的。那么咒诅的
的诗歌，它也在诗篇的里面。那么你觉得我们怎么理解？我们不是说我们不要去咒诅，我们要饶恕人嘛？在整个的新约，在整个耶稣基督，神是一个爱。今天我们讲到神的那个爱的过程里面，我们对于咒诅甚至去辱骂人或者不饶恕人，这都是我们基督徒所不能做的事情。那么诗篇里面，它就有咒诅诗。大家，我给大家看诗篇137篇有一句话，当时我在读这句话的时候，我也是一头雾水，我不能理解，我根本就不能理解这样。诗篇137篇第10节吧，大家说，你看一下诗篇137篇。诗篇呢，137啊，9节第9节，诗篇137篇第9节。有一句话大家注意看第9节，拿你的婴孩甩在磐石上的那人变为有福啊！你看这上面你看耶和华求你纪念这仇，将要背着巴比伦城或者当中女子报复你，像你待我们那人。报复像你待我们的那人变为有福，哪里的婴孩摔在磐石上的那人变为有福。我们能够理解吗？把它跳过来刚才再回到像这样的一种的诗，刚才类似的不止一处很多处都有这样的咒诅诗。甚至这样的一种的，把你的婴孩摔在磐石上的那人变为有福。我不知道大家到现在为止，大家有没有研究过，还读到过这首诗刚才137篇第9节的这句话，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读过你读完以后，你不知道理解。我们先看这里先把这些我们来理论上我们先来注意看一下关于咒诅其实咒诅只是人的语言，真正有能力的是上帝。很多时候咒诅令人感到有效，是因上帝早就定了一些法则，人只是自作孽，并不是咒诅的功效。有时候只是因为人害怕而产生自我应验的行为。无论如何，我们的生命一切的祸福都在慈爱和全能的上帝手中，神必保守，我们不必害怕。咒诅它本身它是没有功效这里面是人自作孽的一个结果，所以我们不要当作咒诅它就产生功效。它这里面说第一个问题，那么它这里说到的圣经里面也有咒诅的事情请读2段咒诅书，也是愿他们消灭这是在诗篇58到第7到这个8节里面，他说愿他们消灭如急流的水一般，他们精准射箭的时候，愿箭头反复这个砍断，愿他们像蜗牛消化过去，又像妇人坠落未见鲜热的胎这里面咒诅的诗在58第7的这里面，这个是这种语言非常的就是我们说尖刻的，甚至也是内心里面是苦毒的。那么我这边这个里面有这幅画我们刚才前提有个前提，人的语言是有这个语言它是这个说没有产生出那种的功效，可是它是在整个咒诅或者是在整个语言的里面，它是你说它没有结果，它没有功效，那么经过这个日本的一个科学家这个研究的时候，他说人在感恩或者人在咒诅的时候，他所化验的水的分子里面，它的那个结果真的是不一样的。你看他说如果说是一个咒诅的话，它的像一个金属一样的这样的一种的形状，如果是一种感恩的话我们刚才说到这个特朗普他很会骂人，
所以我也把它看成是一个咒诅的一个现象。这个诗篇109篇里面也是的，这里面你看到，因为他们不想施恩去逼迫困苦贫乏的和伤心的人，要把他们治死。保罗在加拉太书里面也有愿他那些的恨不得与他们隔绝把他们这个隔绝。这个保罗的口气里面，他也有这种口气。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整个的就是说，这种语言所带来的，它是有结果的，它会带来一些结果。但是我们刚才一个前提说，真正的能量是在上帝的面前上帝如果让那个能量是在你身上产生的话，也是上帝的能量。那么从这个方面来看的话，它的确是有这样的一种的语言里面会产生两种不同的结果。如果说用赞美的诗歌的话，比如赞美的，如果你是用感恩赞美的，它在水分子里面这样的一种的图形是这样的，而那一种的如果是咒诅的，或者是那种的有苦毒的他是做过这个日本的那个科学家，他是这样子，他是说做一个实验，说一杯水你对着水讲话，你对水说这个水很柔软很漂亮这个水这个很清澈我们要感恩，我们要谢谢我们等等这些话说完之后，它的这个水轮是这样子的。那么你如果对着这个水，对这个水说话这个水很肮脏，全是污水全是那个祸水，你净讲这些话，那么好，接下来它是变成这样的一种的形状。那么他说这个语言是会带来这样的一种的结果的。那么今天呢，我们也正好是回到圣经的里面，我们来看待这些诗篇的时候，那么对于今天神学家来对圣经的里面诗篇的里面产生这样的一种的诗篇的时候，是蛮困惑的一件事情这是我们之前我们大家都没有关注，甚至我们都不明白的这个道理。但是呢，在这个地方呢，他说这组是诗篇里面令人感到困惑的事，它最主要的目的在于咒诅敌人，愿敌人遭受极重的报应。诗篇第35、69很明显的属于这一类，其中还有不少像类似的这样的，都是作者对仇敌的一个咒诅，甚至心里面的一种的怨恨。但是我们要明白为什么诗篇里面允许这样的一种咒诅诗产生，而刚才我们读的诗篇137第9节把那个婴孩甩在磐石上的那人变为有福，这样的诗也放在诗篇里面。所以我们要从这里面来理解这里面也有大卫的，刚才137篇里面还是大卫的作品，刚才37篇129、137除外，不是大卫的，除之外。那么很多的里面，除了这些诗篇里面我们都可以算成是比较优美的。那么问题是我们今天是怎么看待？因为如果说整个咒诅或者对这个环境会带来不和谐的话，那么为什么会我们说如果整个人类大家都是这样的一种的感恩，彼此友善，或者我们人与人之间的美满，大家都所造就的话，像这个天地多和谐。那么如果不是这样的话，就产生战争了，甚至在整个的这个破坏环境里面，生态不平衡，甚至环境破坏，甚至人类发生战争。那么问题在旧约的诗篇里面，我们再回过头来还是要看，这是因为代表一种看待咒诅诗的一种心态，不能忽略它，反复它是并不存在。但是另一种的极端的心态是推崇它，把它的精神解释为善意的。另外有一种学者相信咒诅是代表是一种的巫术的宗教精神，它是对付敌人的有效的咒诅。但是旧约圣经并不赞成巫术我们都知道旧约圣经并不赞成巫术，神学家去这样的去看待这样的一个咒诅式的问题。很快的时间要到了这里面有一个伯克，他讲了一句话他说什么呢？他说对待咒诅诗比较理想的态度是认真的去面对它，体会作者内心的挣扎，并思考它如何成为上帝的话语。
这句话先把我们的思维有一些的调整。他这样说，他说对待咒诅是比较理想的态度是认真的面对它，体会作者内心的增长，并思考它如何成为上帝的话语。那么读到这里的时候，我刚才说我们的一个读经解经法，诗篇的解经法，我们说诗篇里面我们不能用一个它的语言直接的文字的表面去理解，而是要体会作者的他内心的增长与他内心的一个意境，对吧？那么如果你这样的理解的时候，我们看一下比较让我们这个值得注意的是，诗人虽然强烈的表达了对恶人恶事的痛恨，并且呼求上帝的伸冤，他们自己绝未采取报复的手段，只是将此事交托给上帝。诗人一向谨守上帝借着摩西所启示的原则，伸冤报应在我。可见在诗词里面所表达出来的痛恨，只是诗人情感真诚的流露，并不代表诗人所要采取的行动。这是他的一种的情感的流露，是一个情感的表达。大家还记得约书亚记约书亚记去攻打这个耶利哥城的时候，耶和华上帝有个命令，他这个城里面的所有的男女老少牲畜全部杀掉，对吧？有的啊，这是耶和华上帝他的行动。那么我们刚才要理解的就是，我们要明白的，一个作者他在感情流露的时候，他是把自己的心愿带到上帝的面前，是他的真实的一种的情感，请求上帝是公义的一个审判，请求上帝的公义以及上帝对待恶人的那种的审判，以及对恶的那种的我们说那种的无情的那种的审判。这是作者他要回应上帝的审判的特性，以及把这样的事情感情流露在跟上帝面前。我们刚才说，这是一种祈祷吗？这是一种的情感的流，这是一种的祈祷。那么我们就不能把它看成说硬给它加上去，它是咒诅。那么咒诅这两个词是后来人们把它加上去的。那么我们本不应该把它理解成这样的是一个是属于咒诅性的，它其实在上帝面前的感情的一个流露。那么咒诅它本身不是作者本身的意愿，而是他与上帝之间的那一个的交通，回应上帝的心情，以及在上帝面前的陈述，要上帝的公义在恶人身上的审判。那么读这样的时候，我们就能理解了啊。那么这个是一个分野相当的重要，情感的宣泄和实际的行动是两回事。情感的疏解用语言或者文字来表达，即使听来有很多可怕，但是人可以接受。比较令人担心的是那些不说出来却不断累积的那种愤恨啊，有时候会有一些的报复和残忍的行为出现，就是因为许多的情感不得宣泄的缘故。从这里面来理解，他说人的感情是要把它宣泄出来，而如果你不宣泄出来产生行动的话，那反而更可怕。那这里面有一点心理学的问题啊，我们就这里不探讨所以谈到这个地方，它又产生心理学，又产生这个行为学又产生了这样的一种的我们知道在整个里面的说，还有一个辅导学的问题出来我不谈这个。那我们要做一个归纳，我们也可以从另一个角度来看待咒诅是上帝与以色列百姓立约条款中的一部分，它启示了上帝圣洁公义的本性，显出上帝对恶之痛恨之审判。好，那么说到这里的时候，其实我们看旧约和以色列子民的那些的律法，
那些的，我们今天也看到的是说，上帝的整个的他圣洁公义里面，上帝的属性的里面，他就是对那些的作恶的痛恨要审判。于是我们把咒诅的，我们看这样的语言，从一个角度是上帝跟他子民立约的一个部分。反过来说，作者他是理解上帝跟他立约的那样的一个部分里面的一个回应。他不单单是一个，就是说我们要无端的从一个私人的那个欲望里面、个人的感情的里面去产生咒诅，而是在上帝的约的里面、公义的里面体现上帝的心情。那么刚才我们在读诗篇137篇的这个第9节的时候，他不是在说他自己要报复，他要咒诅别人，而是说因为巴比伦这些人在公元前537年的时候，他是这样的对待他的子民，愿上帝的手也这样来对待巴比伦，他们的这些男女老少也全部把它铲除，这人是有福的，是回应上帝的一个公义。这样是不是大家能够有一点明白咒诅诗的回应？咒诅诗体现上帝立约的其中的一部分。比如说我们看申命记的27、11到26，这里面我们也可以说，你如果说你遵行命令的和不遵行命令的两种结果里面，你说不遵行命令的，你能说它是咒诅吗？它就是立约的一个方面。如果你不遵守要怎么样？那我们觉得这是上帝的律法，是上帝的约在里面的一个效果的产生。我们不能说这样用我们的语言说他是在咒诅他们，而是你不遵守约。比如说摩西带领百姓出埃及，要进入到迦南地以前，曾经在基利心上为百姓祝福，也在巴路山上宣布咒诅。这个里面这两个字其实是从程序里宣布律法，应该是他一再吩咐百姓遵守上帝的诫命必蒙福，违逆主言必受重祸。申命记的28到68。所以我们也看咒诅诗的精神在于此并不相违背，那只是我们的表达，甚至我们的个人的这个看法里面的用词方面。所以我们还是要从圣灵的里面来怎么理解原来这些诗人与上帝，诗人体会上帝的公义和以色列子民对上帝的立约，怎么看待这样的话语？不是他个人的行为，是个人产生的私欲里面要报复，而是他在上帝的公义的里面，上帝公义的属性的里面，他的回应，要求圣洁，要求上帝的公义的彰显。我只能停在这里了，时间到了10点半。那么如果谈那个悔罪的、赞美的，那就很容易。那我要告诉大家如果我会有时间我会跟大家分析几篇诗篇，把咒诅诗、赞美诗、悔罪诗、祈祷诗跟大家有一些的分享的时候，那么你再去归类，原来它是跟摩西五经的对应是有关系的。所以你了解他的诗的背景的时候，去读他的诗歌，了解他的心意的话，那么你明白这个含义能够清楚。你理解他的作者的心境和历史背景的时候，那么你对这个诗篇上帝的话语启示的中心，你就抓住了要点。所以很有意思的，读诗篇里面，一方面启示它有智慧，一方面我们要有智慧来回应。希望大家在未来的时候，上一次说你把6国记好好读，读完以后你对人生的看法、人生的经历你明白了。然后呢，如果是外在的人的经历，那么接下来看看我们内在的跟上帝的这种关系的时候，你也会产生一种很大的那种的释放，甚至一种的感通。另外，你对人生的里面看看这个大卫他在处境的里面，却是这样的一种的情感的流露，这是一种生命的境界。一个没有境界的人，一个没有生命阅历的人，有些话、有些的境界他是反映不出来的，他只能在一个很窄小的一种黑暗的里面。就是说，他把我们说从一个黑暗的
房子里面能够带出来，能够到一个无限的空间的里面，看到太阳，看到上帝创造的美好。这个是说，一个诗人能够把我们从暗室里面能够带出来，带到一个无限的一个空间的光明的盼望的上帝创造的空间的里面，以至于通过这些诗篇，能够圣灵能够让我们有时间的空间里面的穿越。诗篇它不是个时间限制嘛，它可以把它带到未来永恒的里面。弥赛亚是我们可以从现在来赞美，也可以在未来弥赛亚的时候，在永恒的天堂里面来赞美。所以这样的意境是一个正直的、清洁的，甚至健康的灵，它才能产生这种语言出来。那么你去读的时候，反过来说，他因为谈到一些咒诅的一些负面，他是站在上帝的立场上，是在上帝立约的一个公义的立场上来对他的仇敌，也包括说上帝你这样的公义审判应该这样子，它是一种声援的语言。那我理解，它不是咒诅。我认为他是用他的情感表达声援上帝的公义，声援上帝你来对这些恶人的审判，而不是他个人的行为的那种私意里面的那种的产生。所以我们再去慢慢体会，可能我也讲到这里，我怕大家再糊涂了，我不敢再多说了，因为这个明明是一个语言上的这样的一种的很有那种的这个心情里面的那种的语言，那么又把它带到那种的跟上帝的关系的里面啊。我想有些时候读诗篇的时候是需要慢慢体会的。好，我们这个时候我们需要一起来祷告。